配合，这叫草船借箭，讲究配合。他的车啊，享年59000公里。这车啊是一挂档，方向打死之后，吭直抖啊。跑直线啊就正常了。听客户描述啊，前几天涉水了，但不知道进没进水啊。问题呢就是分动箱前后轮的差数啊，这个速度差不过来，动力分配不均，出现的这个抖动的情况啊。这是不管你是奔驰、宝马、路虎、保时捷，就这种4驱的车啊，常见的一个问题。就分动箱这玩意儿啊，它是承载着把这个动力啊分配给前轮和后轮的。然后呢，它没分太明白啊，就抖了。这传动轴上啊是有点水珠，里面进没进？把油放出来看一下吧。看这个油啊，没进水。为啥没进水呢？这是透气口啊，证明这个水啊还没有没过这个透气口。如果说没过了这个透气口啊，这个水如果说往这里头走啊，那时间长了，灌的可都是水了。配合，这叫草船借箭，讲究配合。够一了吗？刚才听的那个嘎嘣声音啊，就是这个链条传出来了。问题呢，在这个离合器里边，它这里边啊是多片结构，抱不住了，摩擦片啊它咬不住，表面有这种打滑的情况啊，链条在里边嘎在抖。知道X5为啥贵了不？你看，20多张摩擦片，你X3少2个，X2少2个，81又少2个，就这点玩意儿，能不便宜吗？你说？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